弟兄姐妹们，大家早上好！让我们一起站立起来，敬拜赞美我们的主。哈利路亚！全能真神，你掌权，你的慈爱永远长存，万民都来尊重你生命，世上万有属于你，你的慈爱永远长存，荣耀的名子孙到永远。哈利路亚，尊贵全能神，天地万有都会灭没，唯有你永不改变。哈利路亚，圣洁全能神，无一人能与你相比，所有荣耀都归于你。全能真神，你掌权，你的慈爱永远长存，万民都来尊崇你生命，世上万有属于你，你的慈爱永远长存，荣耀的名子孙到永远。哈利路亚，尊天地万有都会灭没，唯有你永远不改变。哈利路亚，圣洁全能神，无一人能与你相比，所有荣耀都归于你。宣告你国度降临，成全这地，兴起你所选子民，高举你荣耀的名。哈利路亚，尊贵全能神，天地万有都会灭没，唯有你永远不改变。哈利路亚，圣洁全能神，无一人能与你相比，所有荣耀都归于你。救赎我的帮助，哈利路亚！我的救赎我的帮助，哈利路亚！我的救赎我的帮助，哈利路亚！哈利路亚！高声的来敬拜赞美我们的主。你是唯一真理的道路，你爱我，保守我，赐喜乐的福。你是唯一指引我脚步，遮盖我，了解我，新大能和救恩打开天上门，你看顾那伤心的人，慈爱到永恒。
信你旨意，哈利路亚，丰盛和复兴更新我生命，敬拜神羔羊，耶稣他永远活着。你是唯一真理的道路，你爱我，保守我，慈禧乐的福，你是指引指引我脚步，遮盖我，了解我，你是大能和救恩，打开天上门，你看顾那伤心的人，慈爱到永恒。哈利路亚，圣洁和公义遵行你旨意，哈利路亚，丰盛和复兴更新我生命，敬拜神羔羊，耶稣他永远活着。哈利路亚，圣洁和公义遵行你旨意，哈利路亚，丰盛和复兴遵行我生命，敬拜神羔羊，耶稣他永远活着。路亚，圣洁和公义遵行你旨意，哈利路亚，丰盛和复兴更新我生命，哈利路亚，圣洁和公义遵行你旨意，哈利路亚，丰盛和复兴更新我生命，哈利路亚，圣洁和公义遵行你旨意，哈利路亚，丰盛和复兴更新我生命，敬拜神羔羊，耶稣他永远活着。哈利路亚，让我们一起同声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为着我们的国家和所有的掌权者祷告，求你赐给他们恩典和智慧，带领国家 使各个方面都能成功亨通。我们感谢你，马来西亚将会成为亚洲其中一个经济强国。我们感谢你，我们的儿女在你的手中，在这地上必有非常美好的未来。我们感谢你的恩宠和保护，遮盖我们的教会和家人。感谢你高牧、耶稣雅和余光伟牧师，去赐给他们智慧来带领这教会，继续祝福保护他们和他们的家人。我们赞美感谢你祝福和高牧我们所有的领袖牧师和职员，使我们得到能力经历奇妙的神迹奇事。我们感谢你的恩宠和智慧在我们的身上，当我们栽种在你的殿中，也使我们的人生和事业有满意的加增和昌盛。我们感谢你叫我们跟随同一个意向，在这地成为神迹，因你召我们做源头教会，浇灌贫瘠之地。我们召入十一奉献和奉献，好使你的名能继续丰富昌盛，影响远近各地的人。奉耶稣的名，阿们，阿们。想到你的美好，对我真好，无人能相比，医治我病，安慰我心，让我坦然来到你的面前，照亮我的路途，前面的路做我的依靠，引领我走公义的路，欢欢喜喜安息在主的平安里。
不住想念你，主耶稣，为我牺牲你的生命，无条件的自我救赎恩典，一步一步背起十字架，不住想到你，主耶稣，甘愿为我受尽鞭伤，一点一滴宝血为我而流，让我能够明白什么是恩典滋味。想到你的美好，对我真好，无人能相比，医治我病，安慰我心，让我坦然来到你的面前，照亮我的路途，前面的路做我的依靠，引领我走公义的路，欢欢喜喜安息在主的平安里。我牺牲你的生命，无条件的赐我救赎恩典，一步一步背起十字架，不住想到你，主耶稣，甘愿为我受尽鞭伤，一点一滴宝血为我而流，让我能够明白什么是恩典滋味。想到你的美好，对我真好，无人能相比，医治我病，安慰我心，我坦然来到你的面前，照亮我的路途，前面的路做我的依靠，引领我走公义的路，欢欢喜喜安息在基督的平安里。想到你的美好，对我真好，无人能相比，医治我病，安慰我心，让我坦然来到你的面前，照亮我的路途，前面的路做我的依靠，引领我走欢欢喜喜安息在主平安里，引领我走公义的路，欢欢喜喜安息在主的平安里。清晨当我睁开双眼，直到我躺卧，我要歌唱，神的良善荣美，我深爱你，你的怜悯永不改变，每一天你的恩手扶持我。清晨当我睁开双眼，直到我躺卧，我要歌唱神的良善荣美，一生心事为我顾念，一生美好待我到永远，
所有生命气息，我要歌唱神的良善荣美的声音，领我经过水火试炼，黑暗中如此亲近我的你，你是我的天父，你是我良药，一生活在你的良善荣美，一生心事对我顾念，一生美好带我到永远，一切所有生命气息，我要歌唱神的良善荣美，一生心事对我顾念，一生美好带我到永远，一切所有生命气息，我要歌唱神的良善荣美，你仍深远看顾我，拥抱着我生命，你仍深远看顾我，拥抱着我生命，当我降服你，我献上生命，所有全属于你，你仍深远看顾我，拥抱着我生命，你仍善用看顾我，要伴随我生命，你仍善用看顾我，要伴随我生命，当我降服你，我献上生命，所有全属于你，你仍善用看顾我，要伴随我生命。歌唱神的良善荣美，我要歌唱神的良善荣美，一两百个山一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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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接受神的创意，神祝福你的手，神祝福你的手，叫你手所做的都比长生。哦，沙拉巴兰德，伊利安纳拉玛萨拉，哦呀那伊利安纳巴兰尼。有人你因为时常在用这个电脑之类的，你的手腕奉耶稣的名接受医治。奉耶稣的名接受医治。哦呀拉玛萨拉，哈利亚拉巴沙拉巴拉迪亚拉巴沙拉巴兰德亚拉巴兰达拉，哦利亚拉伊利亚。肩膀疼痛，奉耶稣的名接受医治。上半部、上背部，奉耶稣的名接受医治。哦沙拉玛伊利亚，乳癌奉耶稣的名接受医治。肺癌奉耶稣的名接受医治。喉咙疼痛奉耶稣的名接受医治。神也告诉我们当中好多人，神说不要担心，不要为着未来忧虑，神说一切都在他的掌握中，一切都在他的掌握中，神不受任何的经济状况影响。接受神所给你的。哦呀啦呀，哈利路亚啦伊利安那拉玛兰德。不要担心你的工作，不要担心你的事业，不要担心你的生意，交托，交托。哦沙拉，神必在没有门路的地方为你开门。神在没有机会的时刻，神为你敞开机会。接受神所为你做的，接受神所为你做的，你只要安歇领受他所赐下的恩典。我善了一两的，我可能善了一两的。阿们，请坐。欢迎大家参加今天早上的崇拜。那我们在7月19号将会有这个祷告日，那这是早上7点到傍晚7点啊，你可以选择一点整天来，或者你选择你所需要来的时间啊，因为我们教会有相当人多人哈、已经报名参加这个预定这个祷告室，所以因为这祷告室有限哈、那我们。中文堂只分配3个时间，所以请你尽快的那预定哈。那么这个时间呢，让我们能够做着安排，因为你可以来1个小时参加这个团组祷告，然后呢，你可以有私人的这个在祷告室里面祷告的时间。如果你是3个人以上的话，那你可以用这个比较大间的这个祷告室哈。那么因为因为普通的祷告室呢就比较小一些哈，所以请大家预定啊，这是在7月19号。那你不需要整天来，你可以选择你所需要你想要来的时间参加团组祷告之后，那你可以参加这个，你可以有这个私人的祷告，或者呢可以私人祷告之先，然后呢才参加团组的祷告。那我们每一个小时都有这个圣餐，都有这个敬拜，所以鼓励大家参加。这是7月19号，这是一个公共假期，那么请大家留意。那我们军国课程在上个星期开课了，你还没有参加的话，我鼓励你参加，因为神的话语那使你不会失落，神的话语不会自相矛盾，神的话语能够建立你。Amen， 所以鼓励大家积极的参加。那今天早上的主热玛纳是《生命记》26章12节、18和19节。当你把所有畜产的十分之一分别出来，耶和华今日宣告，
你是他的名，他所珍爱的宝藏。他已宣告，他必使你得称赞、名声和荣誉，超乎他所造的列国之上。你将成为圣洁的名，归于耶和华你的神。那当你把你所有出产的十分之一分别出来，那我们把我们的十分之一分别出来归给神，那我们也用大家所给的奉献呢，用部分的来支持我们的拆船伙伴，尤其是在这个月，那我们是这拆船月，我们有不同的伙伴在这个施工上，那我们有这个这个拆船伙伴在捷克，在德国，在这个美国，在这个还有在越南人当中工作，在菲律宾人当中工作。那么所以你的奉献实在能够叫许多人得做帮助，因为神就好像这里所说的，神宣告你是他的名，你是他真爱的宝藏，同时呢他必使你得称赞、名声和尊荣，列国那使你超乎列国之上，因为列国都万国都要称你为有福的，因为他们从你的奉献当中，从你所给的这奉献当中呢，得做很大的帮助，而神的国能够被扩展。那我们感谢神，大家可以通过这个线上转账，或者呢你可以放在这个奉献箱，或者放在这个奉献袋。我们先收奉献。大家好，欢迎参加我们的崇拜，你可以在我们的 RCL 或 RC YouTube 得着信息讲义，你有机会献给，如果你想给十一奉献或奉献，你可以在线上转账到我们这些的银行的户口，或者你也可以用 RENOW 转账，你只需要扫描 QR 维码，我们会把牧师特别拣选的神的口中的话语转发给你。如果你需要祷告，请联络这个电话号码或扫描 QR 维码，把你的祷告事项告诉我们。新系列6月25日开始，因恩惠超越，恩典使我们有资格，并使我们得着能力，以超越负面的境遇，将局限、错误的抉择、伤疤和混乱，转为革新的新突破。军国课程新学期将在7月6日开课，每逢星期四晚上8:30。军国动力、军国基业、军国岳母照耀，全新的系列，抬头看得更远，赶快向你的区牧报名参加。谢谢今天的参与，请订阅我们的频道，以得着我们的更新版和最新的信息。跟随我们的 Instagram @OasisOfCareChinese。我们一起为着大家的这奉献祷告，我们一起举起手来。天父，我们求你赐福给我们所给的奉献，求你叫我们所给的奉献能够在你的事工上带来扩展，也求主你在各方面赐福给我们，保护我们处，保护我们路，保护一切属于我们的东西，也保护我们的这
我们的财务，保护我们的健康，免受任何的病毒，任何的线上欺哄，任何的欺哄。我们感谢赞美你给我们神圣的保护，也给我们各方面的修补。我们再次谢谢你，我们也求主你给我们每一个人健康身体。天父，我们也这时候把这段时间完全的交托，我们求你让我们更认识你的恩惠，更认识你。我们再次谢谢你，我们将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感谢主，我们已经开始一系列的这个恩惠超越。我们曾经说过，这个恩惠能够使我们脱离这个罪疚和定罪感。有时候不论什么事情发生，我们首先的是怪责自己，哎呀，可能自己错了，或者呢自己曾经做错了事，以致自己不断的定罪，感觉到自己不能够再翻身，那不断的错、怪责自己，而以致呢自己不能够站起来。但是当我们今天认识耶稣基督的恩惠，基督的恩惠，知道他在十字架上已经为我们的罪承担了一切，我们只要接受他在十字架上所成就的，即使我们犯了过错，我们犯了罪，我们仍然能够回到他的面前来，来到他的面前接受他的原谅，然后接受他的恩典，使我们能够面对一切，也能够使我们从这一切当中我们重新站起来。那今天让我们再看看神的恩典使我们怎么样使我们从罪的捆绑当中的释放。可能我们有一些罪，我们知道自己深陷其中，或者有时候我们知道有一些坏的习惯，坏的嗜好，那可能不是非常大的这个罪，当然不是杀人放火，而是一些自己知道过错，自己知道是不应该做的，可能是隐形的，或者呢我们实在是表露出来，那但是我们总是感觉到自己不能够出来，自己好像被困住了。但是让我今天告诉你好消息，神的恩典使我们能够从罪的捆绑当中的做释放。是的，我们每一个人都会面对试探，就好像哥林多前书十章十三节所说的，我们每一个人所面对的试探都会面对着试探，这是非常普遍。但是在每一个试探当中，神总是能够帮助我们，因为神绝对不会容许我们所受的试探是超过我们所能够领受。同时在每一个试探当中，神为我们开一条道路，使我们可以不会深陷其中。所以即使今天我们相信主的人，我们知道耶稣已经完完全全赦免了我们，但是我们还是会犯罪，对不对？对吗？不能，我们不是说啊，一夜之间我完全成为圣。当然，在神的眼中，我们是圣，因为耶稣基督的义。但是，我们还是可能会犯罪，可能我们还是会做了不应该做的事。但是，神的恩典却能够够我们用。哥林多前书第一章第八节，他必坚固你们到底，好叫你们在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回来的日子无可指责。这你不是说无可指责就是没有罪了哦？无可指责就是完全没有罪。当然这你说无可指责是没有罪哈，那无是没有无懈可击，那是完全的没有得着这被控告的这个罪状，不被控告这个罪状。但是这你不是说完全是无罪的，好像耶稣一样，而是说这里的意思是说使我们能够脱离罪的捆绑，脱离罪的权势。换句话说，神坚固我们，使我们能够脱离这个罪的这个权力，这个权势，不在罪的权势底下，不在这个捆绑当中。我们可以胜过罪，即使我们犯了罪，但是我们还是可以胜过罪。这里说使我们坚固可靠，使我们能够确保我们能够确立稳定，而且能够增强。
即使犯了过错，我们仍然能够站起来；即使犯了过错，我们仍然能够离开这个罪的捆绑。今天我们不在罪的权势底下，那我们学习怎么样不在罪的权势底下呢？就是依靠神的力量，而且要放下那些障碍，那些使我们犯罪，那些要放下这些障碍，因为罪是一个障碍，拦阻我们前进。那就好像希伯来书十二章第一节说，我们有很多的见证人，哪一些见证人？如果你读希伯来书，我们读圣经要看上下文，不可以断章取义。那因为断章取义的话，很多时候呢很危险，因为我们断章取义的话，你想神不会前言 不附后语，对不对？神讲话不会自相矛盾。那神讲，所以为什么读圣经的时候我们要看上下文，那不能够断章取义。所以希伯来书十二章那是讲到我们有这些见证，哪一些见证人呢？就是希伯来书十一章所说的这些见证人，信心的伟人，好像亚伯拉罕，好像大卫，好像撒拉，好像挪亚，这些都是信心的伟人。这些人，这些信心的伟人，他们好像云彩一样的围绕我们，围绕着我们的周围，能够给激励我们，我们能够从他们的身上，我们能够学习，能够得到激励。所以呢，跟你说第一节十二章第一节就说，你们就要抛开一切的障碍。这个障碍是什么呢？障碍是一个重量，是一个重担，这个累赘背在你的身上，很累赘，很重，很沉重。那这个残累是什么呢？残累是完全熟练轻易的包围，很轻易的包围着我们，那环绕我们，围困我们，那是一种使受险境和灾难所阻碍。换句话说，这个缠绕就好像蛇一样缠住我们。你有没有试过 被小孩子缠住不给你出门？小孩子小的时候啊，哇，抱着你的脚了，你要出门的时候不带他出门的时候，他又抱着你的脚了，又哭又叫，有没有？有没有看过小孩子怎么样缠住大人？你有没有看过蛇怎么样缠住人？蛇缠住人的时候不容易放，对吗？对吗？你不要惹到那条蛇啊，否则的话他缠住你不会轻易的放弃。同样罪也是这样缠累我们，但是圣经说，我们既然有这么多的信心的见证人给我们激励，我们就应该丢掉，应该丢掉这些障碍，这些缠累。为什么？因为这些缠累，这些障碍，这些重担拦阻了我们的，拦阻了我们的前进，使我们不能够使我们不能够向前。我不晓得你有没有试过跑步，通常跑步的时候你会把包着担着十公斤的米来跑步吗？除非你是真的是要训练自己。但是通常你看跑步的人，赛跑的人，甚至是游泳的人，他们不会穿着很重大很重很大件的衣服来绑住自己，对吗？因为你好像被缠住，很难前进。那如果你要跑得快的话，很多时候你很喜欢把东西放下来，越少东西越好，对不对？对吗？对吗？我想运动的人你会时常看见的，除非你是那种举重又不同，是另外一种的运动。但是如果一般上的跑步了、走路了，你要快的话，要快的话，那你一定要减少很多的重量。同样的，缠累我们的罪，或者甚至不是罪，是一些坏的习惯，是一些隐藏的坏习惯，都拦阻了我们的赛程，我们走这条天国之路。那很多时候这些罪，这些试探都是来自魔鬼。因为什么呢？就好像提摩太后书第二章二十六节说，那些魔鬼要把我们掳去做什么？去做魔鬼的工作。所以神要使我们脱离这个魔鬼的网罗。所以今天让我们看看我们怎么样能够摆脱这个罪的权势和罪的这个陷阱和奴役。那因为这些罪
能够缠绕我们，阻碍我们的前进。即使这些罪好像坚垒一样，这些坏习惯好像坚垒一样，好像坚固的堡垒不能够破，但是我们能够靠着神的力量，我们神能够给我们能力来胜过。即使这些坏习惯，即使这些坏的嗜好，那缠累我们的罪已经很久了，已经很坚固，好像永远都不能够出来，但是神却能够叫我们脱离。那但是首先的，我们是要提防这些试探以怎么样的方式进来，以怎么样微妙的方式进来。那他不会很坦然的告诉你我要进来试探你了，对吗？他不会告诉你，就好像盗贼来了啊，我来要抢你了，我要打抢你了，会预先告诉你吗？不会。盗贼来了呢，通常都是偷偷的来，叫你不知道。那个打抢的人很多时候没有声音的，对不对？突然间从后面来，你想象不到。或者有人呢故意靠近你，但是下一分钟把你的包包抢去了，对不对？好像很善良。同样的试探也是这样，要引诱我们堕入这试探。但是圣经说神是信实，他必开一条出路。但是试探每一个人都会面对，所以为什么圣经说你们所受的试探是人所能够受的，因为这是非常的普通，对每个人来说都会面对这个试探。但是不表示因为每个人都会堕入试探的话，那表示我也可以堕入这试探。虽然是很普通，但是有一些小的东西我们还是需要注意。就好像雅各是说，在这个葡萄园里面，小小的狐狸能够破坏整个葡萄园。我不晓得你没有试过，好像面包一点点的这个霉菌就是破坏了整个面包，对不对？你不要说哎呀，我只是把那点有霉菌的那个面包拿去丢掉，我告诉你一点点的霉菌其实呢整个面包都不可以吃了，因为有这个能够相当的危险，有这个毒素在里面。所以一点点的东西虽然看起来不起眼，但是我们要小心，那不要让这一点点的霉菌破坏了那这个面包。那同样的，我们也不要让一点点的这个小所谓的小小罪，所谓的小试探堕入了呢，以致呢我们不能够回头。所以我们要提防怎么样的其中的一个方式，这个试探进入使我们堕入试探的其中的一个方式呢，就是用灰心丧气。就好像出埃及记六章里面，神已经听见他的名在哀苦当中，因为他们受这个苦待，那他们在哭，在求帮助。神差遣摩西告诉他们说，神要拯救他们，神要救他们脱离。可是呢，他们却不听。为什么他们不听？因为他们是在失望了，非常非常的失望，非常非常的非常的灰心。当我们非常灰心失望的时候，我们听不进去。就好像这个房间里面，你坐在这里听到，可是如果你心里面很灰心很失望的话，什么道都听不进去，对不对？对吗？你只不过没有得救了，糟糕了，死了，我的情况已经完了，对不对？即使有勉励的话，不是神不告诉你，只是呢我们的耳朵已经封住，不让神的话进去。所以我们要，你懂灰心失意是一种决定吗？你说牧师啊，哪里是一个决定呢？因为那个事情的发生我没有办法，所以我会失望，所以我会灰心。其实灰心失望是一个决定，我们可以选择不要灰心，选择不要失望。即使情况是很糟糕，但是我们还是可以选择怎么样呢？你看圣经很多的伟人，他们都经历了种种，好像亚伯拉罕，
神应许他，他从年轻到老，神应许他你会有一个儿子，等了二十多年，等了又等，到了已经过了这生育的年龄，已经老了，可以说整个身体就好像死的一样，可是神仍然给他一个儿子。那亚伯拉罕他可以选择放弃，哎呀神啊，你讲过的算了啦，不算数的，我等了这么多年没有事情发，都什么也没有。不，信心的伟人他们都经历了种种，他们仍然坚持到底，好像亚伯拉罕，好像大卫，好像圣经里面有许许多多的圣经伟人，面对过种种的灾苦难，好像但以理被掳，那十多岁离开自己的家，不只是离开自己的家乡，离开自己的家庭，离开自己的父母，离开自己的家乡，那被远远的带到一个陌生的地方，那同时呢要服侍一个非常残忍的一个王，可是他仍然忠心到底。换句话说，灰心是可以选择，那可以选择不要灰心，那同时呢不要让压力和逆境呢来拦阻我们。有时候有一些的逆境，有一些的压力，我们总是感觉到因为这个事情的发生，所以我只能够堕入这个试探，因为我看见什么办法都行不通，所以呢因为这个压力很大，所以我没有办法，所以 我就堕入了这个试探。其实我们仍然可以选择，选择就是依靠神。那可能你感觉到你很努力了，可是你却看不见你的老板给你升职，好像你很有时候你感觉到很多东西都很不公平，就好像希伯来书第六章第十节说，神并不是不公正。换句话说，有时候我们内心会想到神不公平的，神对他好一点，神祝福他多一点，祝福我少一点。让我告诉你，这世界上没有绝对公平。为什么？如果神是非常非常非常公平的话，你和我就不能够坐在这里。为什么？因为我们需要承担这个罪的后果，我们全世人都犯了罪，对吗？对吗？所以因为神是不公平，他才把他自己的儿子没有罪来代替我们成为有罪。如果神是公平的话，他的儿子不需要为我们承担这罪的刑罚，对吗？就是因为神不公平，所以神才能够原谅我们。我们不能够好像想那种，如果我们时常都说不公平啊，不公平啊，这是好像小孩子很幼稚，对吗？小孩子啊，如果吃饭的话，他不会说他吃多一点，我吃少一点。可是吃糖果的时候，妈妈你给他多一点，你给我少一点，对不对？对吗？你买玩具的时候，妈妈你买这么大的给他，买这么小的给我。可是吃有营养的东西呢，不要，做功课呢，不要。不要像小孩子一样，怎么都说不公平。你不能够要求一个两岁的孩子他吃半碗饭，而要求一个十岁的孩子吃半碗饭，对吗？你不能够要求一个两岁的孩子吃两大碗的饭，十岁的孩子吃半碗饭，你不能够说、啊、这是公平。公平不是这么 来看，所以不要像孩子小孩子一样。那我们要知道，即使我们面对不公平的情况，神并没有忘记我们。即使你的老板不公平，但是你有天上的老板在看着你。地上的老板不公平，天上的老板会报答你，对吗？所以不要把你地上的老板看作是你的供应者，你要把天上的老板看作是你的供应者。所以为什么很多时候圣经说我们坐在人的身上就好像坐在神的身上，要让神喜悦，不是只是为了外表我讨那个人外表坐在人的面前让别人看得见。不，神看得见，我们在工作上经历，神看得见，不论我们做什么，神看得见。所以要知道你最大的赏赐者是把我们的天父，对吗？所以即使在压力和逆境底下学习依靠他，同时呢我们也要小心的，就是在疲劳
和枯燥当中，我们也很容易堕入试探。就好像在这个出埃及记十七章第一节里面讲到，神的名到了这个逊，从逊的旷野，就是这个沙漠里面启程，到了另外一个地方。去到那个地方的时候，不只是身体疲倦，而那个地方又没有水了。你可以想象在沙漠没有水，又很热又很疲倦，这个时候什么时候容易进来呢？这亚玛利人 来攻击他们，因为他们很疲倦了。当我们非常疲倦的时候，也是很容易堕入试探的时刻。当我们疲倦的时候，感到孤燥的时候，我们什么也不要去想啊，不要想后果，不要啦，随便啦，没关系了，我犯了罪就是 反正别人都是这么做，我们没有那种警醒。所以我们要小心的，就是我们要小心的呢，不论怎么样，我们都要做对的事。即使在面对这个压力底下，即使在疲劳的情况底下，所以我们甚至呢，有时候当我们非常疲倦的时候，应该休息的时候休息。而且当你在最很大的压力底下，不要做出任何的决定，因为很多时候呢，在当我们在压力底下做决定的时候，很多时候呢可能会做出不明智的决定。同时呢，即使那我们感觉到灰心，我们行善，就好像加拉太书第六章第九节说，当我们行善也不要感觉到厌烦，因为我们如果不放弃的话，我们就会得着收成。当适当的时候，那所以不要放弃。有时候你觉得哎呀，我做了很多好事，可是呢别人好像根本看不见，我做了很多善事，但是别人好像根本都不理会，我对那个人那么好，可是呢那个人却还是这样。圣经说不要放弃，不要厌烦，不要厌倦，因为时候到的时候，你神必赏赐你。那所以尤其是当你感觉到很枯燥的时候，很枯干的时候，这时候是试探会进来的时刻。所以回到神的面前，从神那里重新领受。有时我们每一天做同样的东西的时候，我们会感觉到很枯燥。每一天上班工作，上班做家务，上班上班上班，那你感觉到很枯燥。回到神的面前，花时间在神的面前祷告，那让神重新的使你得着力量。还有呢，就是不要懒惰，不要无所事事。那种当我们懒惰无所事事的时候，太空闲的时候，也很容易让试探进来。就好像在撒母耳记下十一章第一节，在当时候每一个王都出去作战，都非常的忙碌，可是大卫呢却不出去，他做什么？睡觉，睡觉睡得很迟，然后起来无所事事，在这个屋顶上走，因为他们是一个平台，在屋顶上走啊，看见一个女人，很漂亮的女人在洗澡，然后呢就犯了这个奸淫的罪。那最后呢，不只是犯了奸淫的罪，也把她的丈夫，把那对方的丈夫也杀了。那你看见吗？犯了一个错又一个错。我们闲来无事，无所事事的时候，很容易堕入试探。所以如果你闲来无事的话，学习一些新的东西，学习一些新的事物，那好叫我们不会太过空闲的呢，以致呢我们呢专门找别人的错处，专门看啊，这个人做不对，哎，那个人做不对，哎呀，那个人这样那样，我们就一天到晚就是在挑别人的错。当我们无所事事的时候，我们就会多管闲事。所以我们要使自己的时间，不是叫你忙忙碌碌没有时间来到神面前，而是叫你懂得充分利用你的时间。神很公平，给我们每个人24小时，不论你是多忙的人，还是多空闲的人，还是24小时。但是你要善用，如果你是一个很空闲的人的话，那要找一些东西来学习，学习新的东西，能够不使我们在枯燥的人生当中，我们能
记起我们的这个培养一个新的爱好嗜好，新的这个对新的事物有这个产生新的兴趣，学习新的东西，好的东西，使我们能够长进。所以不要使自己无所事事，而以致我们不断的抱怨，不断的说是非，搬弄是非。那如果你太过空闲的话，可以去传福音，向你认识的朋友传福音，向你的这些亲戚传福音，不要浪费你的时间。你知道传福音的时候需要时间，对不对？或者你看见别人软弱的时候，你怎么样扶持他们？别人生病的时候，你可以为他们祷告。你可以使自己的时间能够活得，能够使自己的时间活得充实，活得充满。那所以不要浪费时间，那这无所事事。同时呢，魔鬼用这个试探的另外一个试探呢，就是使我们质疑我们的身份。就好像耶稣当他受洗的时候，神告诉耶稣，你是我的爱子，是我所喜悦的。可是耶稣在这个旷野耶稣在禁食祷告四十昼夜过后呢，魔鬼试探他，问他告诉他，如果你是神的儿子，试探他，如果你是神的儿子，就吩咐这石头变成食物。如果你是神的儿子，其实神早已经告诉耶稣，你是我的爱子，对不对？魔鬼为什么这么说呢？魔鬼是要让耶稣感觉到，我是否是真的神的儿子吗？同样的，有时候我们做错了事，魔鬼会试探你，那魔鬼会告诉你，质疑你的身份，以致呢，你一错再错。我做了错，我还是神的儿子吗？我还是神所爱的吗？神还会祝福我吗？那我问你啊，如果有美金十块钱一百块钱，美金一百块钱大概是400多块吧，对吗？如果丢在这个垃圾桶里面，你试起来，我问你，那美金的价值还在吗？你拿去用还可以买到400多块的东西吗？可以，没有任何东西能够减低它的价值，对不对？对吗？因为它的价值就在那里。同样的，今天我们在耶稣基督里面的价值是不受这些影响，所以不要让神不要让魔鬼使我们质疑我们的身份，因为我们的失败不会改变我们的身份。那我们你错误的选择不会妨碍神给你的人生计划。即使我们做错了，神仍然能够接纳，神仍然能够使你重新再来，他有办法使你回来，而且每一次的挫败他都能够使你东山再起。所以不要放弃，不要失望，那不要以为呢没有得救了，我已经是完了，我的人生就是完了。不，神要使你回来，他要使你东山再起，他要使你重新来过。同时呢，他能够为你提供一条的出路。哥林多前书10章13节说，当我们面对试探的时候，神能够在受试探当中为我们开一条出路。这出路是什么呢？是一个出口，一个逃脱的路。就好像这里有两个门，我们可以出去，对吗？对吗？有什么事情的话，你可以有两个门，有一个出口。同样的，在试探的当中的时候，神能够为我们开一条出路。所以我们要逃离任何的立足点或地方。以弗所书4章26-27节，你们在生气时不要犯罪，不要当日落时你们还在生气，不要给魔鬼一个立足点。立足点是什么？是一个地方，一个房间，是一个许可证，是一个空间，是一个机会。那不要给魔鬼有一个立脚的地方。那就好像我们知道，我们今天呢的住家里面呢，都放了很多铁门啊，很多这个锁头了，对不对？对吗？但是如果你说
哎呀，不要紧了，一个房间不用放，什么也不用放了，全个房整间屋子都放了，只是一个房间不用放。但是让我告诉你，魔鬼这盗贼会不会说，哎呀，你一个房间，你已经整个房屋子都放了铁门，我就不进来了。那么可是如果那个盗贼看见那个屋子那个窗口没有的话，你说他会不会放过这个机会进来？他不会放过，对不对？他一定会进来，对不对？因为你给他开了一个门。同样的，我们要拦阻，那这圣经说我们可以生气喜怒哀乐都是很正常，对不对？但是呢，当你在发脾气的时候不要犯罪，因为当我们失控的时候，魔鬼就会进来。所以你可以看见很多时候有些人当他们生气的时候，吵架的时候生气得很厉害，以致很多时候他们犯下了终身后悔的事，他们把他们的挚爱伤害了，他们的挚爱甚至把他们杀了。不是他们真的有意这么做，只不过是因为情绪失控，以致呢很多时候给魔鬼机会来控制。所以当我们真的是很生气的时候，要记得不要犯罪。同时呢，圣经很有恩典，你早上犯罪的话，到日落的时候你要 就不要再生气了，对吗？不要含怒到日落，选择当你真的很生气的时候，你真的感觉到自己不能够控制的时候，找一个地方安静自己，祷告，安静自己，安静下来，那使自己能够有时间慢慢的平息下来。那同时呢，我们也要逃避一些的情欲的试探，因为圣经用说逃避，换句话说，你好像看见什么东西一样，你要逃避，不要堕入这个试探。怎么样才能够不堕入试探呢？就好像提摩太后书二章二十二节说，跟那些真心寻求神、追求公义、信心、爱心、和平的人，时常跟他们在一起。那不要靠自己的肉体啊，我能够胜得过。那很多时候却不能够。那所以为什么在箴言十二章二十六节说，我们要谨慎的交朋友，因为朋友会影响我们。你交损友的话，你会跟着他们一样走入歧途。所以我们要跟那些寻求神的人在一起，同时呢，神能够给我们能力来克服。就好像马可福音，即使一个被鬼附的人什么也不能够做，可是却能够自动的走到神的面前，来到耶稣的面前，那结果他得着释放。是的，即使我们不论做了什么，但是我们要把我们的焦点放在神的话语和应许。就好像诗篇119篇说，少年人怎么样来洁净自己呢？就是神的遵照神的话语。是的，即使我们做错了，我们仍然能够回转过来。好像彼得，他曾经很夸在耶稣面前夸大口啊，即使你不论到哪里去，我也跟着你去，你死我也跟着你去死。可是他却三次否认耶稣，可是耶稣早已经知道，所以耶稣早已经告诉彼得，神耶稣说，我已经为你祈求，叫你的信心不会消失，可是当你回转向我的时候，回头转向的时候，要坚固你的弟兄。因为耶稣的恩典，因为耶稣的接纳，不在于彼得的承诺，因为耶稣的接纳和恩典，使彼得脱离自救，使彼得回到耶稣的面前。不只是这样，他兼顾其他的弟兄，成为耶稣的使用的其中一个大使徒，甚至为耶稣殉道。所以今天不论我们做错了什么，神的恩典能够帮助我们脱离这一切，因为耶稣在2000年前在十字架上已经为我们承担一切。所以那希望大家在这个星期里面能够背诵这个哥林多前书十章十三节。想到你的美好，对我真好，无人的相比，你是我心，安慰我心，让我坦然来到
你的面前，照亮我的路途，前面的路做我的依靠，引领我走公义的路，欢欢喜喜安息在主的平安里。想到你的美好，对我真好，无人能相比。好不好？我们站起来。你是我最安慰我心，能来到你的面前，照亮我的道路，前面的路做我的依靠，引领我走公义的路，欢欢喜喜安息在主的平安里。就好像刚才牧师所说的，不论我们做过什么，耶稣还是仍然的爱着我们，他仍然永远的爱着我们。所以我们要把眼睛放在他的恩典，他的爱，领受他给我们一切的福气。他把自己的生命给了我们，完全是因为他是无条件的爱我们每一个人。他要医治你，他要修复你，他要帮助你，他要祝福你。在这个人生的道路上，即使人背叛了你，但是耶稣永远不离不弃，他永远与你同在，因为他的身体为你破开。耶稣说，拿着刺，这是我的身体为你破开。我们一起领受。这个杯是用耶稣的血所立的新约，叫我们的罪得着赦免。我们一起领受。如果今天你在我们当中，你还没有接受耶稣做你的救主，那你可以跟着我做这个祷告。那当你敞开你的心接受耶稣，耶稣就在你的心做你的救主，他要指引你，帮助你。我们一起低头祷告。亲爱的耶稣，谢谢你为我的罪钉在十字架上，我承认我是罪人，我需要你。耶稣，求你进入我的心，做我的救主，赦免我所有的罪，除去我的一切不义，帮助我在这个人生的道路上，指引我当走的路，医治我的身体，赐给我平安。谢谢你耶稣。我们的祷告是奉耶稣的名，阿们。那我们一起宣告刚才牧师所说的哥林多前书 10章第13节，那要背诵起来。为什么呢？因为当你面对困难，面对试探的时候，总要记得神能够为你开一条逃脱之路，使你能够忍受得住。所以没有任何的人会说我的试探太大了，我承受不了。那神允许给我们一条逃脱的路，这是他的爱和恩典。我们一起宣告好吗？那回去之后这个星期呢，我们要背诵起来。一二三，你们所受的试探无非是人所能受的，而神是信实的，他必不允许你们受试探过于你们所能受的，但在受试探时，他也必开一条逃脱之路，使你们能忍受得住。那记得，不论你今天面对什么困难，那这些试探，不论是怎么对你来说是何等的大，总有一条路神为你开出，使你能够坦然经过。阿们。那我现在用膏抹的油，膏抹在座的每一位，愿耶稣基督的膏抹在我们当中的每一位的身上，
我们感谢你，因为耶稣你的高莫使我们得做能力来超越我们能做的，同时你能够帮助我们在人的面前居上不居下，做头不作尾，也使你也使我们能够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在我们的工作，在各方面都能够超越，使我们与众不同。我们所得做你从你来的力量帮助我们，使我们能够做成是你要我们做的。我们感谢你耶稣，祝福我们当中每一位，使我们得着你的膏抹的能力，在这个来临的一个星期重新得力，奉耶稣的名，阿们。我们去领受神的祝福。神祝福你，保守你，神使他的脸转向你，向你微笑，赐恩给你，神宠爱你，赐你平安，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阿们。那你可以默祷三会，如果需要祷告的话请你上前来。那记得如果你19号7月19号我们有这个一天的赞美敬拜，那你可以向我订购你的这个祷告室。祝大家有一个美好的星期，下个星期见。大家好，欢迎参加我们的崇拜，你可以在我们的 RC App 或 RC YouTube 得着信息讲义，你有机会献给，如果你想给十一奉献或奉献，你可以在线上转账到我们这些的银行的户口，或者你也可以用 RayNow 转账，你只需要扫描 QR 维码，我们会把牧师特别拣选的神的口中的话语转发给你。如果你需要祷告，请联络这个电话号码或扫描 QR 维码，把你的祷告事项告诉我们。新系列6月25日开始，因恩惠超越，恩典使我们有资格，并使我们得着能力，以超越负面的境遇，将局限、错误的抉择、伤疤和混乱，转为革新的新突破。军国课程新学期将在7月6日开课，每逢星期四晚上8:30，军国动力、军国基业、军国岳母照耀，全新的系列，抬头看得更远，赶快向你的区牧报名参加。This is the chijongchuk that I yearn to eat and enjoy. Quack quack! This is roasted tuna. Okay,谢谢今天的参与，请订阅我们的频道，以得着我们的更新版和最新的信息。跟随我们的 Instagram @ OasisOK Chinese。